Screen. Answer 3, 2, 1. Okay. Leave out your board. Okay, put it up. Board. 拿起来. Okay, the answer is. Okay. The first key, sorry. And the second key, the third key. Okay, just grab the free key. Okay, 1, 2, and 3. Okay, 板拿着. Okay, 板拿着. 拿着. Okay, 板拿着. 然后接下来, 我们还是走 three rows 吗? 好的. Okay, 所有的答案擦掉. Okay, 来，我们再进行第二次 one PG three rows. Okay, ready, ready, go. Three, two, one. 答案. Okay, I'm so sorry. Yes, very good try. Okay, bye bye. Okay. All right. So, okay, we go for. Okay, please put it down. Okay, erase. 好，把你们的牌放下来之后，擦 one digit four rows. Okay, one digit four rows. Are you ready? Yes. Then go. Answer 3, 2, 1. Okay, 拿着啊，拿着，拿着，放拿着. Okay, 来，答案是什么呢？ 非常棒，有写着16的朋友，1个、2个、3个，好，谢谢。还有这位小弟弟，不要紧，有礼物来，来前面拿礼物先。Okay, 非常非常的棒，你们好好棒哦，我都算有点错去这样子的感觉。OK, 好，来我们坐来前方好吗？来。 OK, 准备好了吗? OK, 如果准备好了的话呢, 接下来我们 one digit six row. OK, one digit six row. Are you ready? Yes. OK, let's go. OK, answer. 3, 2, 1. Is okay. The answer is 42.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1, 2. Okay. 还有一个小弟弟来拿礼物。来，把你们答案擦掉先。好，把答案擦掉先。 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是 one digit six row， 准备好了吗 ？OK， 我们现在开始。答案，1321， 哇！ 所以现在大家都非常非常的聪明，所以都是有在学珠心算的，对吗？没有学的，有 ten rows， OK， 我们现在来挑战的是 one pg ten rows， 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开始。 答案3, 2, 1。 好，这位小妹妹，拜拜。来，我们来拿礼物先，好不好？因为这边有4位同学都是非常非常的棒。然后，来，我们先拿礼物先，好不好？好，49，答案是49。所以在这边。 先擦掉这个答案，哇，非常非常。In rows，OK，
Are you ready? Yes, okay. Are you ready? We're gonna go for 1DG 15 rows. Okay, 3, 2, 1, go. Three, two, one. Answer. Wow. 好快哦，小弟弟。不好意思，差一点点，所以来拿起你的奖品先，把这个奖还给这个工作人员好不好？哦，61，对答案是61，非常非常的棒。Alex，待会你想要讲一点话吗？不要。所以现在我们。 现在我们换不一样的题目，诶，你们要坐过来一点点吗？对准这个荧幕会比较好一点，来坐过来一点，小妹妹。啊，坐这边，对，这边有几岁？8岁，8岁，9岁，8岁。小弟弟你几岁？8岁，你呢？8岁，11岁。好，我们有8岁、8岁、11岁。然后我们现在接下来的这个挑战呢是2PG5Rows，OK？ 10位数5行，好的，所以我们现在来请专注在这个荧幕上，我们现在开始，3、2、1，所以答案是3、2、1。 有吗？请把答案拿起来。答案是什么呢？2、1、3，哦，这样子的话，来，我们再把它1DG20Rows，OK？个位数20行，好不好？准备好了的话呢，请看着这个荧幕哦，我们将要开始这个1个个位数，再加上20行。 1DG 20 rows. Are you ready? Let's go. 有答案了吗？不要紧，可以直接把你们的牌拿起来，无所谓。把牌拿起来先吧，来，拿起来，拿起来无所谓的，没有写也可以的，直接拿起来，可以直接拿起来。哦，不要再算了哦，我们把它拿起来。好，好的，谢谢你们。当我说321的时候，不要再犹豫 ，OK？ 不要犹豫，然后不要害羞，直接把你的牌拿起来，对或错都无所谓，我们可以再学习。 好，因为你们已经做得非常棒了，好不好？所以我们还要继续进行吗 ？OK， 我们进行最后的一位数15行，好不好？一位数15行，好的，现在我们就开始一位数15行。 3、2、1，拿起来，有吗 ？OK， 再拿起来，两边都拿起来，好，拿起来，好 ，OK， 好的，所以现在答案是75，非常非常棒，我们掌声给各位小弟弟。所以如果有些想要问及各个关于UC Mas这个珠心算或者是开阔孩子这个左右脑的这课程，可以直接寻找我们红色一的工作人员。所以现在我们要怎么颁奖呢？我们要怎么给奖呢？ 谢谢，但是是啊，因为我们还没有找到第二名和第三名，所以小弟弟你就拿到第一名了。所以这个也是刚才如果一些家长看到，也是很好奇，为什么他们可以算这么快？这个也是其中一个我们一项的program，就是希望是小孩子他们的头脑可以转得快。
所以也不要误会，我们也不是叫他们数学，但是说我们是借用加减乘除来启发他们的左右脑。所以 before that， 就我们先请这年轻的小弟弟上来先拿他的奖先吧。好 ，Thanks Alex， 来，我们现在这边旁边上来。 哦，我相信非常多的成人都无法算得出那个号码，对吗？在那个短的时间里面，所以来我们拍个照片，有拍照片，来，一、二、三。